3月21日，东航一架从昆明到广州的波音737客机在广西藤县坠毁，机上共有132人。消息一出，瞬间引起热议。据悉，飞机上本该是133名乘客，有1名乘客没有登上飞机。随后有网友爆料称，唯一未登机的旅客是杨丽萍的经纪人王艳武。没过多久，杨丽萍经纪人发朋友圈澄清，自己不是唯一没有登上飞机的旅客，但他也表示，刚刚坠毁的 MU5735就是我没赶上的5736。也就是说，如果飞机没有坠毁的话，那么王艳武将会乘坐这架飞机从广州飞回昆明。另外，在飞机坠毁事件发生后，许多明星纷纷为其祈福，杨幂、迪丽热巴、蔡徐坤等明星转发扩散应急救援电话，吴奇隆与老婆刘诗诗共同发声祈祷，希望大家平安。还有张若昀和唐艺昕夫妻也转发报道事故的消息，并配文愿平安。而许久未在社交网站上发声的胡歌也是直接发文，希望救援工作能够一切顺利。